什么声音？卡卡非常喜欢玩小火车，家里到处都是他的小火车。晚上，卡卡梦见有人挖洞，砰砰砰。卡卡问妈妈，什么声音砰砰砰？妈妈说没听到声音。卡卡问爸爸，什么声音砰砰砰？爸爸说可能是水管。晚上，卡卡又听到砰砰砰的声音，砰砰砰砰砰啊！卡卡问爸爸，为什么有啊的声音？爸爸说可能是小猫。晚上，卡卡还是听到有砰砰砰的声音。卡卡有点担心，他没有心情玩小火车了。卡卡也不想睡觉，他害怕再听到砰砰砰的声音。爸爸说不会再有砰砰砰的声音了。他带卡卡爬上阁楼，一个漂亮的火车道，卡卡高兴地跳起来，砰砰